军打疫苗竟然被医院拒于门外。桃园一名国军先前在军中跟部队一起施打国防部专案疫苗，拿到的却是影印版的接种证明小灰卡，让他直言军中是穷到连小黄卡都要影印吗？而近日要到国军医院去施打第二剂，却被院方说不能打，询问卫生所也没有得到正面的回应，让他实在无法接受。对此卫生局澄清，小灰卡是军方统筹发放，也强调这样可以施打第二剂，也会另外再补发小黄卡。民众注射完新冠疫苗都会拿到一张小黄卡证明接种记录，不过现在是传出国军打完疫苗拿的不是小黄卡，而是用影印版的小灰卡。国军在脸书上抱怨自己在部队打疫苗领的是小灰卡，但是上面记录通通都一样，直言军中是穷到连小黄卡都要影印吗？这样的军人该如何作战？甚至爆料说拿着小灰卡要到国军医院注射第二剂，医院却将他拒于门外，说这样不能注射，还互相推来推去，质疑这样该找谁处理。用健保卡的话应该也是可以吧，但是有小黄卡会比较好。你觉得嘞？拿影印本有差吗？是你的话拿影印本有差吗？我觉得没有差，因为健保卡里面都有资料啊，只要医院还差一下健保卡的资料都会跳。民众普遍认为医院可能是怕作假，不过也说健保卡插下去有记录就能打。网友也以自身经验给建议，之前没带小黄卡也是有健保卡就能打，不过国军却在回说有去卫生所问过一样不能打，质疑到底哪里出问题。这批是国防部的专案疫苗，然后相关的作业都由军方统筹安排，然后本次的合约运输如果有接到这个用黄卡影印版来作为第二剂的接种疫苗啊，我们的卫生所通常不会拒绝。澄清小灰卡是军方统筹发放，军人拿小灰卡也能打，甚至会补发小黄卡，让军人和一般民众享有同样权利。只是这回闹出巨大乌龙，哪个环节出问题，恐怕卫生局还要再弄清楚。这里是台湾报道。